上天哦，你是不是在偷偷看笑话？明知我还没能力保护他，让我们相遇啊。上天哦，他最近是否不再失眠了？人世间温情化作一缕风，代替我拥抱他。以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，我不在他身旁你不能欺负他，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，最后却又离开他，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。希望我的努力能够赶上他，有天我能给他完整的一个家。可若你安排了别人给他，我会祝福他。上天你别管我，先让他幸福吧。上天哦，这些晚上我对你说的话，你别不小心漏嘴告诉他，我怕会吵醒他。上天哦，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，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，我依旧在想他。